送柳唇，唐代孟郊。青山临黄河，下有长安道。世上名利人，相逢不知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南临黄河的青山脚下，就是通往京都长安的宽敞官道，寻名求利的人们就在这条官道上来往奔波，忙忙碌碌。这些追名逐利的人经常在这条官道上相逢，头发变白，岁月蹉跎，年复一年，毫不知老。再读一遍，送柳唇。青山临黄河，下有长安道。世上名利人，相逢不知老。